春节前，2015年中央巡视工作动员部署会在北京召开，明确了今年中央第一轮专项巡视26家国企的任务。日前，中央巡视组首批进驻了国家电网公司、中国船舶重工集团公司和中国华能集团公司。2月26号，记者跟随中央第八巡视组来到了国家电网公司巡视动员会现场。按照巡视规定，在动员会前，中央巡视办巡视组有关负责人向国家电网公司负责人传达了中央有关巡视的要求。在随后召开的国家电网公司专项巡视工作动员会上，记者了解到，专项巡视将继续聚焦党风廉政建设和反腐败斗争这个中心，围绕四个着力方面的重点专项问题开展监督检查。监督的重点是公司领导班子及其成员，特别是主要负责人。截至目前，中央纪委对巡视发现的苏荣、申维辰、朱明国、万庆良、杜善学、谭力、武长顺、韩学建、秦玉海、梁冰、杨伟泽、陆武成等40多人的问题线索进行了立案审查。中央组织部对114个重点问题进行了专项督查，处理有关责任人员700多人。巡视组相关负责人告诉记者，根据中央部署和要求，今年要实现对中管国有重要骨干企业和中管金融企业巡视全覆盖，巡视方式进一步创新。2015年首轮巡视将开展分类专项巡视，采取一拖二的巡视模式。也就是说，每个巡视组每轮巡视2家国企单位，同类同步安排，分批集中汇报，巡视时间也从原本的1个月增加到2个月，节奏更快，重点更突出，安排更灵活，更利于整合监督力量，形成监督合力，扎实推进巡视全覆盖步伐。此外，中央巡视工作领导小组办公室负责人在动员会上还强调，加强和改进巡视工作，创新巡视方式，体现了党中央全面从严治党的鲜明旗帜和坚定决心，说明党内监督不设禁区，不留空白。对此，国家电网公司主要负责人在会上也表示，将主动接受巡视组的监督和检查，认真执行中央巡视组的有关规定和工作程序，要本着对党和人民事业高度负责的精神，主动接受巡视组的巡视、指导和检查。首批进驻的还有中国船舶重工集团公司和中国华能集团公司。中央巡视组相关负责人明确表示，中央巡视组将严格履行巡视监督责任，依规依纪开展巡视，做到有静气、不刮风、不搞运动，不是一阵子，踩着不变的步伐，把握节奏和力度，用最坚决的态度减少腐败存量，用最果断的措施遏制腐败增量，确保利剑高悬，震慑常在。据了解，中央巡视组在进驻的同时，会同步对社会公布信访联系方式，